欸，有啊，草莓啊，啊你也无去人家工咧看条？欸，阿伯，歹势。哎呀，来介绍录影嘞。哦，录影。哎，歹势，歹势。哦，冲起来介绍条。哎、欸，是。哇，这很漂亮嘞。嘿啊，嘿啊。怎么拍啊？屁啊，是丁哥。哦，哪里来的？韩国。嗯，我哪有人你韩？今麦个人买韩国车啊？有啊，王印象不好。哦。韩国车已经跟以前不一样了。哦，确实啦，以前韩国 Kia 的车子在设计上面好像会有一点给人家一点不是很流行的那种感觉，好像、啊、现在不会哦。现在不会啊，因为怎么讲？因为现在 Kia 它在整个集团里面，其实他们公司都已经有挖了很多德国车的设计师过来。哦。所以你有没有觉得它整个的设计的造型跟线条，其实很有德国车的味道？哦啊，引擎盖两个洞，性能车哦。哎、欸，性能车不是才有洞？哇，四项是四货呢。对啊，哇，对，它当然是性能车啦。从它的造型都已经看得出来，它一定是性能车的设定了、嗯。而且它的引擎来 3.3 的涡轮引擎，哦，马力有370匹，马力有52公斤米哦，很厉害吧？哦啊，像德国车它开起来，嗯、德国车其实它开起来其实也蛮有德国车的味道。哦、那怎么讲？它370匹的马力，当然开起来加速一定是非常的过瘾，不用讲。那整个的行驶的路感啊，乘坐性其实都还蛮扎实，它不会像日系车那样有点轻轻的、浮浮的。那其实它在偏向于德国车的设定，整个觉得它的路感的回馈、阻尼的调教其实是非常沉稳、非常的扎实、哦。而且就算你开快，因为它这台车长已经有4.8米了。嗯，轴距也到2.9米，那整个虽然车身尺码偏大，可是你在弯中开，其实并不会觉得它非常的笨重。哦，它整个的转向的灵活性其实是非常好，而且它还是四轮驱动的配置。那不管你是在湿地还是干地，还是在弯中，其实它的抓地力其实都非常好。哦，嗯，啊，你讲2.9米轴距，啊，内底坐起来，下次感觉下底起来内底看无？我能看未？哦，在在，我坐后边。请，阿伯。哎、欸，哦，不要速洗哈！我有呢。哎呀，2.9米的轴距真的不是盖的哦。哇，这就快哈。嗯。哦啊，但是头前看起来那简单是有什么设备啊？哎、欸，现在设计都是偏向于简洁啊、哦，可是不代表简洁就没有东西哦。所以你现在看它这个三个圆孔式的，像是涡轮叶片的冷气风口、哦我們也是，其实也是象征了它比较着重于性能跑车的一个设定、哦。然后你看这个中控屏幕，你不要看起来好像很简单，其实你看我们要的什么多的车辆资讯设定，现在最多人喜欢的智慧手机有没有？嗯，都可以连接，都可以做设定、哦，而且还有。通风加热两个前座座椅都有，然后方向盘加热这些都有。通风方向盘嘛，有加热、哦。哎呀、啊，冬天也刮，天也刮啊。啊，搁有啥物较新的无？有安全的有。它今年最新的新年式就加了它的 ACC Drive One，、哦、就是简单来说车。ACC 车距主动控制系统、哦、车道偏移维持辅助、哦、盲点警示这些类似像半自动驾驶半自动驾驶有听到过吗、哦欸、現它现在新年式都有它不只可以让你自己开得很愉快你还可以很放心的交给电脑来帮你操作让你在高速公路开的时候其实是比较轻松的状态下可以行驶、哦、嗯啊这370V 还是370万吧 Man 够给姐傻吧给姐厉害过哎呀，少年你卖头啊有，你直接讲。又放蛮卡出名啊，225.9哦，哎、欸，很划算呢。很划算啊！你看这个价格，加上它的370匹的动力，4.8米的车长，2.9米的轴距，跟这些丰富的配备跟安全，市面上其实根本没有车可以跟它媲美。哦、哇，我来去领钱，嗯，你直接当我是司机，这个橘色的我喜欢，直接买。哎、欸，好哎、欸。哦。